中蒙边境的贝尔湖经过多轮谈判磋商，为何最后只获得 7% 面积？清朝曾经在列强的逼迫下签订了大量不平等条约，因此新中国成立后，与周边国家存在不少争端领土，比如中俄之间，我国与俄罗斯的边界在2004年才彻底划定。蒙古位于中俄之间，很少有人知道蒙古国与中国之间也存在争议领土。中蒙之间有一个贝尔湖，它原本是中国的内湖，在1962年中蒙划界时却成了两国界湖，我国只拥有 7%， 这是为什么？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在观看的过程中不要忘了点赞关注。贝尔湖。贝尔湖位于呼伦贝尔草原西南边缘处，古称捕鱼儿湖。贝尔湖湖面略呈椭圆形，大致呈东北西南走向，湖泊长约40公里，宽约20公里，面积约 608.78 平方公里。贝尔湖处于高原之上，湖面海拔约 583.9 米，湖水平均深度9米左右，湖心最深处深度超过50米。贝尔湖周边水草丰满，是蒙古族的优良牧场，同时这也是一座天然渔场，盛产鲤鱼、鲫鱼、白鱼、白虾等。贝尔湖是一个吞吐湖，湖水主要来源是东南方的哈拉哈河，经北面乌尔逊河流出，与呼伦湖相连，因此贝尔湖属于淡水湖。哈拉哈河又名哈勒辛河，部分河段是中蒙界河，河水自东南流向西北，海拔1500米，全长399公里。哈拉哈河分为两支，一支流入贝尔湖，乌尔逊河发源于贝尔湖北岸，向北流入呼伦湖，全长223.28公里，湖面宽约60至70米，水深2到3米。呼伦湖又称呼伦池，位于呼伦贝尔草原西部，湖面呈不规则的斜长方形，湖泊最宽处41公里，长轴呈西南至东北走向，长度约93公里。呼伦湖周长约447公里，面积2339平方公里，是内蒙古第一大湖，我国第5大湖。呼伦湖平均水深约 5.7 米，最深处约8米。呼伦湖与贝尔湖是姊妹湖，所处地区气候具备显著的大陆性特征，因此它们对维持周边生态环境起到十分重要的作用。呼伦湖动物植物资源丰富，多藻类、芦苇，这里是重要的鸟类栖息地，有丹顶鹤、金雕等国家保护鸟类。呼伦湖历史上曾称为大泽、虎突泽，是众多北方游牧民族的发源地。东胡、匈奴、突厥、契丹、蒙古女真等族都曾在这里繁衍生息。中蒙贝尔湖争议。元朝时期，我国历史版图达到顶峰，贝尔湖地区临近元朝兴起之地，也在元朝版图之内。元末朱元璋起义推翻元朝统治，残余的蒙古族势力逃亡漠北，建立北元，长期与明朝分庭抗争。为了彻底解决漠北蒙古族对明朝的威胁，朱元璋在1388年派蓝玉带兵出征漠北，双方在贝尔湖附近展开交锋，北元大败。至此，元朝彻底宣布终结，蒙古族实力最强的一支被消灭，但是蒙古部落平衡被打破，各族因内讧陷入混乱之中，各方势力轮番登场，贝尔湖也一直处于蒙古各部控制之下，明朝始终没有建立对这里的实际统治。清朝建立初期，蒙古各部并没有全部归顺清朝，清朝一面联姻安抚，一面派兵围剿。在清高宗乾隆年间，才使现在的内外蒙古全部并入清朝版图。17世纪中期，沙俄不断渗透清朝北部边界，为了阻止沙俄对北境的侵蚀，清朝与沙俄在雅克萨交战，签订尼布楚条约。为了进一步加强对北部边疆的控制，乾隆派人前往贝尔湖、呼伦湖附近保卫边疆。但是当地的巴尔虎部与卡尔喀蒙古族之间因为争夺牧场、水源等问题经常爆发冲突，严重影响了边疆稳定。因此清政府亲自划定了两族势力范围，清政府以哈拉哈河以东约15至20公里处为界，并将贝尔湖的大部分地区划给卡尔喀蒙古族的车臣汗部，其余部分归属巴尔虎部。当时两族都在清朝乌里雅苏台将军管辖下，边界划分没有太大问题，但是谁也想不到这条界限会在200多年后将原属一国的两族划入不同的国家。
晚清国家混乱，外蒙古开始谋划独立。在沙俄和苏联的干涉下，外蒙古最终脱离中国独立。新中国成立后，开始着手解决边境问题。我国与蒙古的边境争议主要集中在贝尔湖。当时中国百废待兴，蒙古国背靠苏联，对我国谈判要求不予理睬，强硬要求按照实控状态划界，甚至还想将贝尔湖全部收入囊中。中国国内逐渐稳定后，蒙古国才逐渐松口，最终在1962年中蒙签订协议，结束了8年的谈判。以清朝界限为准，贝尔湖大约7%的水域面积归属我国。3. 贝尔湖如今发展如何？贝尔湖身处内陆，是呼伦贝尔草原的气候调节器。得益于贝尔湖的调蓄和水源补给，周边树木繁茂，湿地广布。贝尔湖回归之后，我国在这里建设了旅游风景区，是绝佳的旅游和避暑胜地。一到冬季，贝尔湖银装素裹，湖面冰层厚度约1米。来年4月开始，湖水逐渐解冻，湖面有一望无际的沙滩，候鸟也开始回归。贝尔湖渔业资源丰富，这里的全渔业独具特色，吸引了众多游客。在贝尔湖景区，可以体验蒙古族的独特民族风情。景区内有特色蒙古包、俄式别墅等设施，可以体验射箭、摔跤、骑马等活动。这里是感受巴尔虎部民俗文化、体验牧民生活的绝佳场所。解决了边境纠纷，对中蒙两国都是好事儿。我国虽然只收获了7%的贝尔湖，但这仍然对当地经济发展也起到了重要作用。曾是新中国的直辖市，如今 GDP 跌出100强。鞍山不仅是钢都，鞍山因钢而立，因钢而兴。在1978年改革开放前期，鞍山的 GDP 位列全国第14位。当时鞍山的钢铁产业蓬勃发展，为国家建设提供了大量的钢铁等基础物资，有力地支撑了新中国工业体系的构建和经济发展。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鞍山市的基本情况。鞍山市是辽宁省下辖的第3大城市，也是中国重要的钢铁工业基地，辽中南地区重要的中心城市。其总面积 9255.4 平方公里，常住人口 319.2 万。鞍山市地势地貌特征是东南高西北低，属暖温带大陆性季风气候区，年均降水量为640至880毫米。鞍山位于中国的东北地区，坐落辽宁中心地带，处于辽东半岛的核心，其位置优越，毗邻渤海经济区腹地，成为沈大经济带的重要支撑点。此外，它还与辽中南城市群和辽东半岛的开放区域紧密相连，扮演着连接二者的关键角色。作为沈阳都市圈的副中心城市，鞍山享有共和国钢都和中国钢铁工业摇篮的美誉，是中国钢铁工业的佼佼者。另外，鞍山盛产秀玉，世界著名的玉佛，亚洲知名的温泉，国家名胜千山以及丰富的文化瑰宝，如中华宝玉之都和祖国钢铁之都等旅游品牌，无不彰显着其独特的魅力。在文化教育方面，鞍山也蓬勃发展。辽宁科技大学、鞍山师范学院等学府的建立，为这座城市输送了源源不断的人才。同时，老六路太极拳、岫岩皮影戏、海城喇叭戏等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传承和发扬，使鞍山的文化特色走向世界。这些宝贵的文化遗产和独特的旅游品牌，共同构筑了鞍山的独特魅力。鞍山境内已发现各类矿产58余种，主要有煤炭、铁矿、铜矿、金矿以及灵煤矿等，还有较为丰富的森林资源，野生植物可达1100种，全市森林覆盖率达到 42.66%。境内药材的蕴藏量较大，品种也较多，共有700余种。2. 鞍山经济衰落的原因。鞍山因丰富的铁矿资源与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而备受青睐，使其成为一块宝地。在1949年至1952年的恢复期间，鞍钢炼出了640万吨钢铁，这一成就如同一颗璀璨的星在夜空中闪耀。凭借其卓越的钢铁产量和丰富的炼钢经验，鞍山被誉为钢都，并赢得了国家的大力扶持。随着国家对重工业的大力支持，鞍山迎来了黄金时期，众多厂矿建筑如雨后春笋般涌现。1953年底，工业建筑总面积已达62万平米，城市规模迅速扩大，人口激增。随着社会的飞速发展，鞍山过去以钢铁产业为主导的经济结构逐渐显露出其弊端。当改革开放的浪潮席卷而来，市场经济体制逐渐建立，鞍山这个曾经的产业霸主开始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
钢铁产业的波动成为常态，而过度依赖该产业的鞍山仿佛将所有希望寄托于一个篮子中。一旦钢铁市场出现下滑，整个经济便遭受巨大打击。在国企改革的转型过程中，鞍山未能及时跟上时代的步伐，在产业发展的关键时刻，鞍山未能迅速调整其产业结构，从而错失了转型升级的良机。3. 鞍山如今的经济实力。鞍山作为中国重要的钢铁制造中心，钢铁产业在当地经济中占据着举足轻重的地位。其中，鞍钢集团以其强大的生产能力和先进的技术水平，成为了国内大型钢铁企业的代表。依托于钢铁产业的坚实基础，鞍山的装备制造业也得到了长足发展，特别是在机械精加工和汽车配件制造等领域。所以，鞍山是名副其实的钢都。近年来，鞍山积极拓展新兴产业，如新材科技、绿色能源以及电子信息产业，以实现产业结构的多元化。其经济总量在辽宁省内具有显著地位。随着产业升级和转型的深入推进，鞍山的经济发展正展现出新的风貌和趋势。2024年，鞍山市实现地区生产总值2156.3亿元，比上年增长 5.0%。鞍山的外贸以钢铁制品、大型机械和化工产品为主，积极拓展国际市场，与多国建立了稳固的贸易关系。该市凭借丰富的铁矿和磷煤矿资源，为相关产业提供了坚实的支撑。地理位置优越，交通便捷，为物资流通和人员往来提供了便利。然而，鞍山经济发展面临产业结构调整和环保治理的挑战。为推动可持续发展，该市正努力升级产业，强化环保措施，提升经济质量和效益。同时，鞍山还注重科技创新，推动新兴产业发展，以实现经济的多元化和可持续发展。绕过中国，巴美联合开发巴基斯坦最大油田，背后究竟有何考量？巴基斯坦曾经是一个贫油的国家，然而近期发现了一处规模宏大的页岩油田，使得该国一跃成为全球石油储备大国之一。这一发现仿佛天降横财，令国际社会瞩目。但它并未寻求与中国合作开发，而是选择了与美国合作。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巴美联合开采巴铁最大油田。近日，美国总统在社交媒体上宣布，美巴两国已经达成了共同开发巴基斯坦丰富石油储备的协议。这一消息引起了国际社会的广泛关注。巴基斯坦是一个石油资源丰富的国家，据最新权威数据统计，到2024年12月，该国已探明的石油储量达到了 2.38 亿桶，天然气储量更是高达6000亿立方米。除了油气资源，巴基斯坦的铜、金、煤等矿产资源也十分丰富，同时还拥有一定量的稀土和锑等战略稀缺资源。尽管中国在巴基斯坦的矿产开发中参与度并不高，主要集中在俾路支省的几个矿产项目，如西亚迪克铜矿和杜达铅锌矿等，但巴基斯坦境内仍有更多未被开发的巨大矿藏。例如，位于俾路支省西南部的雷科迪克铜金矿是巴基斯坦目前已知最大的金铜矿，其价值高达 1.8 万亿，相当于巴基斯坦全年 GDP 的约 80%。 该矿的铜储量占我国总储量的近 40%， 黄金储量更是占到了 25%。 然而令人遗憾的是，中国企业在该矿的竞标中未能成功中标，最终该项目落入了加拿大巴里克公司手中。现在关于巴基斯坦境内的石油资源开发，中国并未成为合作对象，而是交给了美国。对于美国而言，在稀土技术尚未取得突破性进展，重构完整产业链尚需时日的情况下，将焦点转向与美元关联度更高的石油资源开发上，或许是一个更为明智的选择。2. 巴基斯坦国内的能源困境。巴基斯坦尽管已经探明的石油储量高达270亿桶，天然气储量近8万亿立方米，看似资源丰富，然而其实际处境却颇为艰难。从石油生产的角度看，该国的日产量仅约 8.5 万桶，与美国日均1300万桶、沙特阿拉伯日均900万桶的产量相比，差距悬殊。这点产量甚至无法满足国内需求的零头，因此巴基斯坦的原油进口占到了全国需求的 70% 至 85%， 严重依赖进口。这种对进口石油的高度依赖，给巴基斯坦经济带来了沉重的负担。由于外汇储备有限，进口石油需要大量的外汇支出，使得巴基斯坦的外汇储备面临巨大压力。据相关数据显示，巴基斯坦在过去1年中，能源进口账单高达上百亿美元，
这对经济并不发达的巴基斯坦来说，无疑是一个巨大的经济压力。这使得巴基斯坦在进口石油时常常捉襟见肘，甚至有时连基本的石油供应都难以保证。这不仅影响了该国在石油勘探与开发技术方面的投入，更使得其外汇储备在过去几年里不断减少，甚至一度降至极低水平。这导致了石油、煤炭等能源的高度依赖进口，一旦出现短缺，将直接影响工业生产和社会的正常运转。由于能源是工业生产和社会运转的基础，能源供应不足将导致工厂开工率降低，工业生产停滞不前，这将对整个国家的经济增长产生严重制约，导致失业率上升，人民生活水平难以提高。所以巴基斯坦在能源领域的困境已经到了迫切需要解决的关键时刻。3. 巴基斯坦为何选择与美国合作？对于巴基斯坦来说，不希望过度依赖任何单一大国的支持，而是更倾向于追求均衡的外交策略。尽管中国在巴基斯坦的军事存在逐渐增强，但美国依然是巴基斯坦的重要盟友。在过去的几十年里，巴基斯坦的军事合作主要集中在美国和土耳其等国家。由于美国在印太战略中更加注重印度，巴基斯坦不得不寻求更多的外部支持，中国装备因此得以更多的引入。这种合作模式在基础设施建设领域尤为明显，如瓜达尔港、卡拉奇核电站以及莫赫曼德水电站等项目均由中国承建。石油开发作为一项资金密集型产业，需要巨大的投资来支持其从勘探到开采、运输的整个过程。美国的大型石油企业如埃克森美孚和雪佛龙等，不仅拥有雄厚的财力，还是全球页岩油开采技术的领先者。他们采用的水平井钻井、波级压裂以及储层微裂缝监测等技术，使他们在石油开发领域具有显著优势。因此，巴基斯坦倾向于与美国合作，主要是看中了其先进的技术和充足的资金支持。美国是全球第一大石油出口国，所以巴基斯坦的石油开采后难以直接销往美国，而在邻国中的最大潜在客户就只有中国和印度。但印巴间的关系微妙，印方的采购量会受到限制，因此中国成为了巴基斯坦石油出口的唯一超级大客户。所以引入美国资本只是巴基斯坦石油开发的第一步，后续可能还会引入中国资本，进一步强化中国的能源安全。俄罗斯这次要来真的，除了黑瞎子岛外，还在远东划了4大特区。俄罗斯地方官员最近向媒体透露了新的发展计划，计划在黑瞎子岛设立一个名为国际超前发展区的特区，以推动高科技产业的发展。预计该特区将在2026年开始运营，并有望成为俄罗斯远东地区开发的典范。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俄罗斯对远东的新规划。除了黑瞎子岛，俄罗斯还计划在阿穆尔州、犹太自治州、外北加尔边疆区和滨海边疆区设立类似的特区。这5处特区是俄罗斯应对西方制裁的重要策略布局。政府希望通过一系列优惠政策吸引外资企业注册，以避免受到西方2级制裁的威胁。这些优惠政策包括长达10年的企业所得税免征，显著降低企业运营成本，以及长达15年的地方政府干预禁止，以确保企业稳定经营。同时，政府还将采取措施保护企业信息保密，防止西方制裁波及投资者。尽管这些措施听起来颇具吸引力，但俄罗斯过去也曾尝试过类似的政策，效果并不理想。在2013年，政府曾提出超前发展区计划，但最终未能如预期般取得显著成效。2. 俄罗斯在远东划出5大特区。在俄罗斯的远东地区，滨海边疆区以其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而引人注目。它位于东部沿海，紧邻日本海和鄂霍次克海，拥有显著的港口物流和海洋经济优势，海参崴等港口枢纽的依托，使得该地区能够重点发展集装箱运输、冷链物流以及船舶制造等产业。凭借其天然的地理优势，滨海边疆区未来有望成为东北亚地区的重要物资集散中心。阿穆尔州则位于远东南部，与中国紧密相连，这里土地肥沃，黑土广布，为农业种植提供了优越的条件。而且该州还拥有俄罗斯最大的天然气加工厂以及多个发电站，这为与中国的跨境农业和能源合作提供了良好的基础。犹太自治州与中国的黑龙江相望，是远东地区与中国东北地区的重要地理接壤区域。该州平原面积占总面积的2/3，农业用地面积庞大，同时还有食品加工、纺织业等轻工业的发展，这为中俄跨境电子贸易的发展提供了有力支持。
而外贝加尔边疆区则位于贝加尔湖以东，与我国及蒙古国接壤。该边疆区横跨西伯利亚大铁路和贝阿铁路，是远东地区的交通要塞。凭借其毗邻中蒙的地理优势，该地区可大力发展跨境物流，提升中俄、俄蒙之间的货运效率。作为中俄蒙经济走廊的关键节点，外贝加尔边疆区有潜力建立特区，整合当地资源，构建完善的跨境运输网络。黑瞎子岛位于中俄边境的特殊区域，自2004年划界后，两国各占其半。中国侧已成功建设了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湿地公园等，并兴建了乌苏大桥，发展势头强劲。相较之下的俄罗斯侧长期未有开发，直至近期才提出开发计划。俄罗斯方面计划将该岛打造为高科技产业中心，吸引中国企业投资，而中国更倾向于将其发展为边境贸易的重要节点，同时注重生态环境的保护。这种不同的思路可能会为未来的合作带来挑战。另外，黑瞎子岛当前仅依赖公路和航运，缺乏铁路连接，对于中国企业入驻而言，物流成为了一大瓶颈。尽管俄罗斯承诺加快基础设施建设，但过去类似项目的进展速度较慢，如中俄跨黑龙江大桥的建设就历经多年才最终通车。3. 远东开发的3大难题。远东地区坐落俄罗斯的太平洋沿岸，占地面积达到621.59万平方公里。虽然地处偏远，却蕴藏着丰富的自然资源。库页岛及其周边海域的勘探显示，已探明的石油储量高达52亿吨，天然气储量已达到14万亿立方米。另外，俄罗斯 95% 的锡与 80% 的金刚石都储存在此地，且是黄金与白银的重要产区。除了丰富的矿产资源，远东地区还是俄罗斯重要的海产和木材供应地，其海洋捕鱼量占据了全俄捕鱼量的 65%， 森林总面积更是达到了 2.8 亿公顷。尽管拥有如此优越的资源条件，远东地区却是俄罗斯经济最落后的区域之一，近半个世纪以来经济发展几乎停滞不前。造成这一现象的原因有多方面。首先，其地理位置偏远，远离俄罗斯的核心区域，部分土地历史上有过争议，是通过不平等条约从我国划归过去的。由于远离俄罗斯的核心地带，其对外政策往往更倾向于欧洲，加之历史遗留问题，对我国的防范心理也影响了该地区的进一步发展。其次，远东地区人口稀少，缺乏足够的人力资源支持其发展，整个地区的人口仅有800万，甚至不及我国东3省的省会城市人口多。这样的地广人稀状况，使得该地区的开发变得困难重重，所以铁路、公路、港口等基建严重不足。此外，远东地区的气候环境极为恶劣，大部分时间都沉浸在冰天雪地之中，这里的低温可轻松降至零下50-60度，对人类的生活和生存都构成了巨大的挑战。美国没有做到的事情，要被印度完成了。印度为何喜欢移民到加拿大？2023年，印度人口数量已突破14.5亿，成为全球人口最多的国家。尽管拥有庞大的人口基数，但每年仍有约250万人选择移民至西方国家，导致财富和人才的外流。这些海外人才在异国他乡取得了显著成就，不少印度裔人士在谷歌、微软等公司高层担任要职，甚至有印度裔人士成为英国首相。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印度与加拿大的基本情况。印度是南亚地区最大的国家，其东北部同中国、尼泊尔、不丹接壤，东部与缅甸为邻，东南部与斯里兰卡隔海相望，西北部与巴基斯坦交界。它的国土面积约298万平方公里，人口数量达14.28亿。该国的东西两侧分别为孟加拉湾与阿拉伯海，印度洋位于其南侧，海岸线的全部长度已经达到了8000千米左右。该国的中部与部分沿海地区为平原区，平原面积约占土地的2/5。这里的气候条件得天独厚，使得农作物一年四季都能顺利生长，因此该国在农业方面具有显著优势。加拿大坐落北美洲的北部，其疆域从太平洋的西岸延伸到大西洋的东岸，北至北冰洋的边界，南与美国共享国界。国土面积位列全球第2大国家，仅次于俄罗斯，面积达998万平方公里。加拿大是世界第3大工业国，生产的金属和非金属矿物超过60种，金储量1900吨，铁矿石储量60亿吨，分别居世界的第9与第6。丰富的矿产资源为加拿大的工业、经济、国际地区带来了全方位的影响，矿产直接贡献了5%的加拿大地区生产总值。
2. 印度人最爱去哪些国家？在历史长河中，印度曾被英国的殖民统治笼罩了近2个世纪的光阴，所以将印度称为带有英式特色的国家也并非夸大其词。从宏大的语言和法律体系到细微的下午茶文化，印度与英国的相似性随处可见。这也就不难理解为何英国是印度移民最钟爱的目的地了。在英国脱欧之前，英国一直是印度裔移民的首选国家，许多印度人选择移居英国，不仅在这里安居乐业，还逐渐融入了当地的金融、法律、教育、医疗以及政府体系，成为社会精英的一部分。除了英国，美国也深受印度人的青睐。美国作为全球最大的移民国家之一，其开放的政策环境吸引了大量印度人。由于美国与英国同为英语系国家，为印度人提供了语言上的便利，尤其是美国对技术型人才的渴求，使得印度的工程师和学者纷纷前往硅谷寻找机会。在微软、谷歌等高科技公司的管理层中，我们经常能看到印度面孔，而在普通员工中，印度人的比例更是显著。此外，学生群体也是印度移民赴美的重要群体。美国先进的教育资源以及友好的留学政策，使得美国成为印度学生留学的首选之地。许多印度学生在美国完成学业后，选择留在美国工作，这也使得美国成为他们长期居住的热门选择。除了上述2国，加拿大也是印度移民的重要目的地之一。在加拿大的多伦多和温哥华等地，甚至形成了专门的印度裔社区。而澳大利亚则凭借其技术移民和留学移民政策，吸引了大量印度裔移民的涌入。3. 印度人偏好移民加拿大的原因。根据官方统计数据，从2013年至2023年，有高达210万印度人成功移民至加拿大，获得了合法居留权。然而这一数字只是冰山一角，仅在2023年1年内，加拿大印度人口的增长就已突破了200万大关，占到了加拿大总人口的惊人 5%。加拿大的多伦多市人口也仅在200万左右，这意味着印度人口的涌入相当于建设了一座大中型城市。对于这一现象，许多人感到困惑，他们认为印度人移民的动机是为了享受发达国家的福利，加拿大为何要接纳如此多的印度人呢？难道他们不知道这样做的后果吗？实际上，这并非是加拿大的轻率之举，其中有2个主要因素。首先，加拿大正面临严重的人口老龄化问题，本国人口持续减少。据数据显示，加拿大即将步入退休年龄的人口已超过 20%。 由于人口老龄化和劳动力短缺的问题日益严重，加拿大长期实施开放的移民政策，包括留学移民、技术移民等途径。印度人通过留学后在当地就业、技术岗位匹配等方式较易获得移民身份，从而为加拿大提供了新鲜血液。其次，加拿大在吸引移民方面具有明显的倾向性，他们不仅承认这一点，还推出了印太战略来吸引更多移民。据报道，加拿大的移民部门已经表示要加大投入，提高对印度等国移民的申请速度。例如，加拿大的素里市已经成为印度裔移民的重要聚集地，几乎每3个家庭中就有2个是印度人，这使该市具有了浓厚的印度文化氛围。马来西亚当初索要中国稀土技术不成，转头找上美西方，如今反转了。在当前的国际竞争格局中，我国凭借丰富的稀土储量和尖端的稀土技术，稳居世界稀土产业的领先地位。然而，这种技术优势也引起了其他国家的关注，尤其是像马来西亚、土耳其这样的国家，虽然国内拥有大量稀土资源，却尚未开发。他们渴望通过稀土换技术的方式，与我国进行技术交流与合作，以期获得先进的稀土技术。今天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马来西亚巨量稀土待开发。马来西亚位于东南亚的中心地带，横跨印度洋与太平洋之间。它被中国南海分为东西2部分。东马来西亚坐落在壮观的加里曼丹岛北部，与印尼、菲律宾以及文莱为邻，而西马来西亚则坐落于马来半岛的南部，与泰国和新加坡接壤。国土总面积约为33万平方公里，其地理位置扼守着马六甲海峡的航运要道。马来西亚处于欧亚大陆、印度洋、澳大利亚板块以及太平洋板块的交汇点，见证了地球板块的变迁。这一地区富含丰富的能源和矿产资源，其历史可追溯到30多亿年前。经过多期的岩浆活动，花岗岩大量侵入地表，成为了稀土矿化的原始物质来源。马来西亚拥有赤道多雨气候，年平均气温约27摄氏度，
年降水量超过2000毫米。这种高温高湿的环境加速了岩石的化学风化，形成了独特的离子吸附型稀土矿床。据2023年的公告，该国境内的稀土储量高达3万吨，覆盖全部17种稀土元素。虽然不及中国的4400万吨，但这个储量在全球也是排得上号的。其稀土主要分布在彭亨州、霹雳州以及北部的吉打州、吉兰丹州和登嘉楼州。这一发现使得马来西亚的 GDP 因此预计将增加，总价值高达500多亿美元，占全年 GDP 的12%以上。2. 我国手握黄金王牌。稀土这一看似平凡的资源名称，实则是高科技产业的黄金维生素。从智能手机到尖端武器，从绿色交通的电动汽车到风力发电的涡轮机，无一不依赖它的力量。中国作为全球稀土储量最大的国家，其稀土产业的发展历程堪称中国科技与工业崛起的缩影。过去我们曾拥有丰富的稀土资源，但由于技术瓶颈，我们只能以低廉的价格向外国出口原矿，而后再以高昂的代价购买精炼后的稀土。这样的境遇让外界嘲笑我们手捧金碗却乞讨。然而，我国稀土领域的先驱者徐光宪博士及其团队，经过3年的艰苦努力，成功研发出稀土回流串级萃取法。此法使得稀土提炼纯度达到惊人的 99.99%， 成功打破了西方的技术壁垒，使中国的稀土行业实现了质的飞跃。随着技术的突破，中国逐渐减少了对进口技术的依赖，并成为全球稀土供应的主导力量，占比高达 85.83%。中国在稀土领域的专利数量也遥遥领先，截至2019年，累计已突破2万件大关。中国作为全球稀土市场的重要角色，每年都会从多个国家进口稀土矿进行国内分离提炼，再销往全球。美国便是中国最大的稀土金属矿进口国之一，2023年5月的进口占比甚至达到了惊人的 98%。马来西亚虽然有着丰富的稀土资源，但它没有相应的提炼技术，无法有效开发利用，于是他们寻求了中国的合作。因此对于马来西亚的合作请求，中国自然不会拒绝。为了更有效的合作，中国不仅在马来西亚建立了提炼工厂，还提供了技术支持。然而马来西亚的期望远不止于此，他们曾向中国申请进口稀土加工技术，但因中国将稀土萃取分离工艺技术列入禁止出口名单，这一请求未能得到满足。3. 马来西亚转了一圈又找上中国，面对我国的拒绝，马来西亚果断关停了相关提炼厂，并转而寻求与澳大利亚的合作。事实上，这并非两国首次在稀土领域展开合作。早前澳大利亚的莱纳斯矿业公司在彭亨州的关丹建厂，去年5月份澳大利亚更是投资超10亿澳元，在马来西亚建立了一个全球最大的稀土加工厂之一。然而事情并未如预期般顺利，由于技术问题，马来西亚的稀土加工厂出现了严重的污染问题，引发了当地居民的强烈反对，导致工厂运营困难重重。马来西亚发现澳大利亚提炼的稀土杂质超标严重，高达20多倍，这让他们不得不暂停稀土出口的计划。提炼技术差得远，很多核心环节还跟不上，所以马来西亚这条路也显然行不通。这一圈下来得罪了不少人，还啥也没捞到，满怀希望出门，灰头土脸回家的马来西亚终于认清了现实，只能再次硬着头皮上门，低声下气地求我国，希望我们能拉他一把。与此同时，全球其他国家也在积极寻求稀土产业的突破。美国正全力以赴重构全球稀土供应链，不仅对乌克兰的稀土资源虎视眈眈，还对格陵兰岛丰富的稀土资源表现出浓厚兴趣。俄罗斯也与美国接触，希望合作攻克稀土技术，建立完整的产业链。在这一背景下，各国纷纷暴露出稀土产业的技术短板和运营难题。